哎呀，我的天哪！看到了吧，各位亲，国庆8天假期，我果断放弃人挤人，把冰箱填满才是正确的打开方式。把冰箱填成幸福补给站，肥宅快乐水、追剧零食、懒人火锅，8天宅家计划马上启动。躲在被窝里看剧，打游戏到天亮，再晒一个日光浴，连 WiFi 都比景点的信号好。你家的冰箱假期还缺什么呢？